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1月初7，诗篇91篇90安尼讲：你找上主做避难所，用至高上帝做徛起的所在。三甲来祈祷，做阮避难所，甲徛起的所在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阮山岩，阮的要塞，阮的拯救者，阮的石盘，阮要倚靠你。主啊，你是阮的盾牌，救阮的困难，是阮的闪避攻击甲患难的所在。因为你是阮的上帝，阮要专心来倚靠你，也要时刻来感谢甲学乐你的名。主啊，面顶环境哪来哪济困难甲挑战，这时阵，阮感觉惊吓甲不安，也伫这会无法度改变的困难中，阮失去信心来忧愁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坚信伫你，因为阮要找你做避难所，用至高上帝做阮徛起的所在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感谢主，伊正做咱的避难所，也正做咱徛起的所在。耶稣听你，祝你平安。